你好，老王，那个能不能分享一下，就说你这跟我治疗这个9月份找我治疗这个就是 COVID 的那个后遗症，就是咳嗽、眼干是吧？还有不舒服痰多。痰多这个症状哈。对，就是9月份感觉得了 COVID 了，当时症状呢就是咳嗽，不停的咳嗽，好像从腹腔一直就咳到这口腔这儿，就老也咳不完，而且还有痰多、眼干的毛病。来郭大夫这儿呢，扎了一次针，效果很好，那个咳嗽就减少很多，痰和眼干的毛病当时就好了。完了第二次扎针，咳嗽都没有了，就这个针灸的效果很有效果。那也就是说咱们就是扎了2次嘛，两次就是这种咳嗽痰多就减了，第二次就基本上眼干就第一次就没有了是吧？没错。第二次就是主要是痰有点痰下不去，对吧？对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扎了一下那个，痰，就2次就彻底好了，是吧？对，咳嗽也没有了。那后面，但是呢，后面又说起来是你有黄汗嘛，是吧？对。到最后一会儿我们再说讲黄汗的事，好吧？好，老王，谢谢你。因为为什么要拍这个视频？因为很多人呢是 COVID 的后遗症，就是咳嗽、痰多，眼睛干，但大家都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也不知道用什么方法来做，吃药也不管事儿。但是呢，扎针效果，咱这次一口中药都没吃，对吧？没错，就2次针就好了，这个中是有效的，好吧？效果很显著。没错。行，那我想呢，这个是录一个视频，就说我们针灸做这个内科疾病也非常有用，好吧？行，谢谢啊，您分享啊，谢谢您，